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BIOS TV。好，今天詹姆斯要来介绍创作影片时非常重要的免费音乐。因为如果在你的影片中呢，如果使用的像时下非常流行的歌，或是一些背景音乐的话，当你上传到 YouTube 的时候，可能就会被他们 Google 的资料库给比对出来。那你那一首歌就不能设为盈利了，或是你可以设为盈利，但是它的盈利所得就归给那首歌的创作人，就不是你。所以呢，使用免费音乐呢就非常的重要。那你可以到 Google 的这个 YouTube 里面有一个创作者工作室。那它这边有一个创作工具箱，会有一个音效库。那我们点进来之后，看到这边有免费音乐，它总共2个 tab， 另外一个 tab 就是音效。那我们先来看免费音乐这个。好，那这边呢，可以看到曲目，这边类型。可以按照你想要的音乐，比如说想要假日，就可以把它点下去，它就会帮你筛选出来。或者是情境，我想说浪漫一点，好，那没有的话，你可能就要放宽平静啊，或是音乐乐器的话也可以选，播放时间长短也可以选。在注明出处，像这边必须注明出处的话，可以看到有一个人，就是创用CC，就是必须要标示出这个创作者的姓名，你才可以使用。就是必须要标示出这个创作者的姓名，你才可以使用。在这些横杠呢，就是它的热门的程度。它这边就是下载钮，星星呢就是你可以把它切换成你的喜欢的收藏。那你可以来这边我的收藏这边来找你之前打过星星的歌曲。那歌曲呢可以按这边来试听。好，那我们来找一下。那詹姆斯使用呢，大部分都是使用不需注明出处的，这样你就不用太麻烦去还要打名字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可以找你喜欢的音乐，找到之后呢，按下载，它就会下载到你的电脑里面了。这样它从资料库里面下载到你的电脑里面，你就可以用你的影片软体把这个音乐载入你的影片，当做配乐。好，那音效呢？你如果有在加音效，也可以来看一下这边有一些音效，那它这边栏位跟那边都是差不多的，可以来试看看。像日常声响，是天气，这边还有交通工具。所以你在创作影片的时候，有非常多免费的素材可以使用，就不用再去担心一些著作权的问题，或是
担心上传之后被移除、被检举。好，那你也可以来试看看吧。那今天的介绍到这边，也欢迎大家帮白游戏 TV 按个赞，或是订阅我们的频道。谢谢收看。